到 Python 的官方网页找到适合的版本下载。我这一台 Mac 是2011年的老 Air， 它的 OS 最高只能更新到 10.13， 不过下载 Python 最新的版本还是没有问题的。这是我自学 Python 的一个记录，主要是依据 Head First Python 这本书。如果你也是除了 Python 以外已经能用任何一种语言写程式，或者想了解如何用 Python 做些新的事物，再来你想快速又有效率的完成任务，就很适合读这本书。说着说着，我们的 Python IDE 也就 install 完成了。这边是 Python 的 console， 这里是写程式的地方，你也可以 new 一个 file。